狐狸猫是这学期的理化小老师，每次上课前，他都会贴心的帮老师准备一杯温开水。今天狐狸猫一如往常按下饮水机的按钮，没想到饮水机却显示温水温度过高，暂时无法提供温水。但是再五分钟就要打钟上课了，请问你会建议狐狸猫选择下列哪一种方法，才能在五分钟内准备好温开水呢？为了在最短的时间准备好温开水，狐狸猫将饮水机的冰水与热水混合，顺利在上课前将温水放到讲桌上。现在请你利用之前学习到关于热的知识，一起想想看，狐狸猫将冰水与热水混合的过程，热能是如何流动的呢？还记得先前的课程中，我们学到温度不同的两物体间会有热能的转移，热能会由温度高的物体往温度低的物体移动，因此混合热水与冰水时，热水会放出热能，温度渐渐下降，冰水则会吸收热能，使温度上升，最终达到一个介在热水与冰水间的温度。而当两杯水的温度相同且不再改变，表示达到热平衡的状态。这时狐狸猫十分好奇，饮水机热水温度95°C， 冰水温度10°C， 它将200毫升的热水与300毫升的冰水加在一起，要怎么知道混合后达到热平衡的温度呢？在没有热量散失的状态下，混合热水与冰水的过程，热水放出的热量会完全被冰水吸收，因此我们可以借由热水放出的热量与冰水吸收的热量相等，来计算出达热平衡时的温度。之前我们有学习到，可以利用质量乘以比热乘以温度变化量这个公式来得到吸收或放出的热量。因此在狐狸猫混合冰水与热水的例子中，我们先假设最后达到热平衡后的温度为 T， 同时我们知道水的比热为1卡功克度 C， 热水质量为200公克，原本温度为95°C， 最后平衡温度为 T。 因此利用公式，我们可以知道放出的热量为200乘以1乘以括号95减 T。 同样的，冰水质量300公克，原始温度10°C， 平衡后温度为 T， 所以冰水吸收的热量为300乘以1乘以括号 T 减10。 因为没有热量散失，所以吸收的热量等于放出的热量，200乘1乘以括号95减 T 会等于300乘1乘以括号 T 减10。经过运算后，我们可以得到最后平衡的温度为44°C。 这时狐狸猫想，刚才是假设没有热量散失的情况，冰水与热水混合的平衡温度是44°C， 那么如果它现在将温度计放到混合后的水，这杯水的温度会大于还是小于44°C 呢？在实际状况下，热水放出的热量会有部分散失到空气中，使得冰水吸收到的热量减少，无法上升到44°C。 所以这时如果狐狸猫实际测量这杯水的温度，会发现水温低于44°C。 最后让我为你做个小整理吧。当两个温度不同的物体接触时，热能会从高温物体传向低温物体。两温度不同的物体接触后，当温度相同不再改变，称为热平衡的状态。在没有热量散失的情况下，两温度不同物质接触时，高温物质放出的热量等于低温物质吸收的热量。最后给你一个小问题想想，利用酒精温度计测量物体温度时，
温度计的读数是温度计与物体接触达热平衡时的温度，因此被测物品的温度可能会受到温度计影响。那么请你想想看，用同样温度计测量10毫升及10公升的水时，何者测量出的水温会与实际水温有比较大的误差呢？欢迎你去寻找答案，留言在下方，我们下次见。